推出新专辑 Muse 特别于29号在西门町举办签唱会，穿着一袭桃红色洋装，首先以一曲 Dr. Jolene 做开唱。爱就爱，做就做，面对真实的自我，不强求，不保留，被爱在我的手中。又唱又跳，让歌迷为之疯狂。只是整个舞者好像有点不给力，让我们的Jolene不小心笑场了呢。对，因为那个 dancer 没有把我抱好，所以以至于我安全裤整个人就在外面，所以我就觉得很糗这样子。虽然开场的表演有点小小意外，但签唱会只唱一首歌，怎么对得起歌迷啊？因此现场又加码表演一首《大艺术家》。舞也跳得不错，但怎么蔡依林好像有点绑手绑脚的呢？看来刚刚的小意外让Jolene还有点阴影。跳大艺术家的时候是也一度担心什么？对啊，因为这个洋装本来想说，但是Jolene是很粉红色的，然后公司说还要去唱大艺术家，然后我很卖力的唱，但我有脑海中有那个摄影师准备要咔嚓那个底走光的照片，所以就是会想蛮多的。凤凰视频台北报道。